大家好，我是海绵走走的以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米。今天呢要来做一个试吃的开箱文。那花生爱馅口味，那为什么我们要准备桶装呢？因为这两种呢，刚好是一个是假馅，一个是包馅。花生还有什么？花生馅。好，我们先吃花生，对，不错。大只哎。蛋卷本身做大只的话，馅料呢是在制作过程当中就每一层里面都有加到花生馅，那中间是中孔的，做的比较大只，吃起来比较不会腻。奶油跟花生味都吃起来比较顺。那我真的是不作假，我很用力的压哦。还是完完整整的，不会很甜，然后有点淡淡的咸香味。刚吃完那个夹馅的部分，我们现在来吃吃看，非常浓郁版的盒装的版本里面的8包，每包是2只，那我们2个人吃1包就够，分量还蛮这样，不够吃是吃。它的差别就是它的内馅是在里面的，吃起来会是比较浓郁的版本。我比较喜欢吃包馅，因为它比较浓郁，花生味很重，还好。哇，你看，你很浮夸哎，花生馅还在外面呢。真的很扎实，就是会觉得很超值，然后很有饱足感。我自己是觉得男生本身填饱肚子，花生的桶装，它的馅料非常的均匀，会比小只的再更有饱足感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开箱试吃就到此结束啦，赶快去买吧。On two separate systems, the sounds are blended together to achieve a new dimension in sound.